好，特别提醒，暴风圈笼罩台湾哦，所以要小心这个风雨。而且现在各地也传出伤亡的消息了，像宜兰有一名外籍劳工，他是被掉落的招牌当场给砸死；而在新北市呢，也分别有2名机车骑士被掉落的招牌还有路树砸成了重伤。 大型招牌因为强劲的风势，整个砸落在黄色的货柜车上，而一旁倒地的脚踏车就是一名外籍劳工出门买宵夜的代步工具。才出门没多久，没想到居然就被招牌给当场砸中，送医之后仍旧宣告不治。迄个时阵是风足透的，透的啦，我人家嘛咧船仔咧看船仔。 不止宜兰县土城的这一名骑士，在深夜11点多骑着机车准备回家，就在行经这个路口，先是被天降的红色招牌给当场砸伤，还被招牌的碎片给割伤，血流不止。我是不知道有没有砸耳，是看那个人手受伤，对吧？被划到这样。 附近的民众看到骑士受伤，赶快打电话叫救护车。所幸骑士伤势并不严重。一整夜新北市风强雨急，板桥县民大道整排路树断的断，倒的倒。而这一棵将近15公尺的路树，在凌晨3点40分，正巧砸中了一名年约30岁的男性骑士，导致骑士当场失去生命迹象。虽然经过抢救之后已经恢复呼吸心跳，不过仍在加护病房观察当中。台风天风势强劲，呼吁民众还是不要出门，避免天降横祸。民生新闻综合报道。